台湾是世界上犯罪率最低的地区之一。穿越3道铁门接受法律制裁的人，在这无人知晓的灰色空间里度日如年。没有一个人想来这个地方。多做事，少说话。我自己的生存法则是这样。监狱是一个很可怕的地方，每天就是以泪洗面，哭到主管他们都问说你到底怎么了？根据统计，截至2024年4月，有将近4000名女受刑人在台湾矫正机关接受戒治教化。我应该是被出卖的那一个，我要怎么去告诉他们我要台湾关16年？无论我怎么努力想要变好，也没有人愿意相信。我的青春都浪费在监所里面了。被禁锢的个体是咎由自取，还是受制于看不见的社会困境？他们究竟为何身陷囹圄？这是一个如常的星期一早晨。6公开工。主管长，主管长，人长，报数1、2、3、4。这里是桃园女子监狱，台湾3所女子监狱之一，成立于1999年，是北台湾女受刑人的栖身之所。在这里，女受刑人一般被称之为同学。主管早安，同学早。根据台湾监狱行刑法开宗明义，台湾监狱行刑以矫正、处遇治疗和教化为首要目的，因此相关的机关单位都被称之为矫正机关。我们本监的收容的话，原则上是20岁以上，年龄最年长的，现在目前是83岁，最多的多居于40岁到50岁之间。犯罪类型的话，最多的是毒品犯，约占有60%。第二多的就是诈欺犯，接下来就是窃盗。如此短暂的户外时光弥足珍贵。温暖的日光为他们抹去了日常的暗淡和阴霾。每一位刑期超过6个月以上的受刑人，如果没有特殊状况，都必须参与监所内的作业，培养勤劳的习惯。视同作业是寓所内负责膳食、清洁、修缮等日常的维护工作。委托加工作业在寓所内更为常见，大部分受刑人会进行折纸袋、制作拉链等外界企业厂商所委托的工作。还有一些特殊的工作，无关狱方委派，关乎天职。阿妞来，阿妞来，好的。我是小孩，现在是1岁3个月。我也算是新手妈妈。爬坐坐。我之前是因为诈欺案入狱的，刑期是1年6。台湾是亚洲少数允许女性受刑人携子入监的地区之一。在桃园女子监狱，亲子园地成了最特殊的角落。这边比较不适应的地方就是小朋友哭闹还是干嘛，你必须得要考量到其他同学的心情跟感受，因为不只有你在关，其他的朋友跟其他的小孩也都在一起。2个原则，第一个把小孩顾好，第二个不要想太多，把你自己顾好，这是最重要的。爸妈，
照顾孩子的工作看似有趣，但在有限的空间里充满挑战。小婷却甘之如饴，因为起初她和女儿分隔两地。我刚开始不是在亲子园地的，我是在工厂度日如年。啊，真的是生不如死，因为我刚生完，那我的小孩在外面，我每天都哭到主管他们都来关心我说你怎么了？小婷口中的度日如年，是许多受刑人的日常。循环往复的日子，让受刑人消磨时间，或许也消磨了一些人的心性。烦躁了，很烦。到底什么时候才可以出去？这样子，一直都在这个小小的空间，人啊，还有作息啊、环境啊，都一成不变。我是因为吸毒，现在刑期就是11年6个月。目前我进来3年多了。坐，准备点名。午餐时间，受刑人们正襟危坐。包转点名，报数1、2、3、4、5、6。小峰是监所的常客，过去也是令监所长官们头痛的角色。同学，请开动。同学好，请慢用。我其实也算不清楚到底有几次啊，很多次入监的这种情形啊。以前进来我就是常常可能动不动就是会跟主管吵架，会跟同学打架，因为我就是一个头痛问题人物嘛，每天就是会被关切一下，我就很不喜欢那种感觉，做什么事都会被放大这样子。但反复的往来监所也并非毫无收获。小峰体会到了这里的生存法则。现在我刑期那么长，可能没办法认同监狱的体制或一些规矩，可是没办法，我已经认清这件事情，就必须去遵守它，或许对自己会好一点。封闭的寓所是社会的微型缩影，小小的空间容纳着形形色色的人。有的人收敛脾性，有的人则努力融入其中。你要吗？我去帮你拿。来，吃肉。我是从委内瑞拉来的，我刑警16年，因为运输毒品，我已经待了快8年。阿奈在寓所从事的工作是台湾监狱的另一种作业模式——自营作业。在台湾，所有矫正机关都会开发具在地或自家特色的自营产品，鼓励受刑人学习一技之长，但不是所有人都能参与其中。当进来的受刑人，我们会做一个新收的调查，去挑选合适的人选。因为其实，在自营的工厂会用到一些比较管制类的工具。阿奈他心性蛮稳的，然后他刑期也久，所以我们就把他带到那个自营工厂，也让他学习做泡菜、做软糖、做坚果这些的自营的产品。阿奈是桃园女子监狱的40名外籍女受刑人之一。我在做韩式泡菜。第一次做的时候，对我来说有一点难度，因为毕竟我是外国人，就是慢慢的学。经过5年的勤奋学习，阿奈成了自营工厂最不可或缺的一员。你帮我刮这一个。我是一个外国人，一开始来这里完全不认得字。我一开始学中文的时候是用笔的跟同学们讲说这样子，他们就会告诉我是字范，我是用罗马拼音的去拼。大概2年半的时间，我可以理解，可以跟人沟通，讲中文很 OK。不是每一个外国人有这个心态去学，但是我不断的努力，所以现在这是我努力的成果。
时光飞逝，受刑人们又结束了一天。拖着沉甸甸的脚步，他们又将回到舍房里，如此周而复始，生活平淡无奇。今天是3月4号，没有什么特别的日子，每一天都一样的，这是我们的日常生活。我们在里面就是因为我们做错了，我们已经在付出代价。大多数监狱建筑和规章制度的设立都是以男性受刑人的角度出发的，这是因为长期以来男性受刑人占比较大。但近年来，女受刑人的人数在全球都开始出现增长的趋势，包括台湾。随着社会的进步，两性的这个关系越来越平等，所以女性接触到更多的社会活动。经济压力，还有一些交友不慎的问题，都可能让女性的犯罪增加。整体来讲，还是以物质滥用跟财产犯罪这个比例是比较高一点的。年龄上最多是30到40岁，那再来就是50岁左右，这都有一个高峰。犯罪年龄是比男生来的晚一点，男生大概在少年时期就有一个犯罪的高峰。台湾的第一所女子监狱是在1995年才有。确实，它是属于一个少众，所以导致于它获得的这个资源相对的少一些。但是以我所知，是3所女子监狱，包含他们的典狱长到基层的管理，还是很用心的在对待。在桃园女子监狱的公共空间，处处能见到和谐的壁画和柔性的色调，这突破了人们对于监狱的刻板印象。在企业的赞助下，桃园女子监狱还成立了目前全台监狱首创的亲子园地设施。小婷是亲子园地的妈妈班长，负责打理这里的日常事务。小朋友活动的地方、垫子那些都是需要消毒的，这些都是妈妈班长需要去协助，还有辅助一些新手妈妈，因为他们进来一定都是懵懵懂懂，就是看到你当初自己进来的你。那我们再讲到小朋友拉肚子了怎么办？亲子园地还备有专任的保育师和社工，提供新手母亲育儿指导和托育服务。我们这边都会安排一些课程，都是陪小孩可以互动的。那也有一些像一些妈妈课程，不会让你觉得说你带小孩进来是无所事事啊，或是手足无措。但根据台湾现有的法规，并不是所有人都能理所当然地将孩子带入监所内照护。我们这边目前总共有19个孩子，站在儿童的最佳利益的一个考量之下，经过评估，还是会同意部分的收容人、社区资源比较匮乏的家庭，可以带3岁以下的孩子进来。孩子健康状况必须适合我们这里面的。那再来就是妈妈本身的一个亲子的照顾能力，至少要一定的能力。我跟我先生都是没有长辈的，如果他选择顾小孩的话，那他就没办法上班啦。我先进来的时候，我的朋友 A 帮我照顾3小时，朋友 B、C 帮我照顾3小时，一直轮着这样顾，也不是办法。真的很庆幸把他送进来。对孩童来说，他们等于是意外地踏进了铁墙里的生活。这突如其来的牢狱生活，对小婷来说也是无妄之灾。我第一段婚姻因为离婚了，什么都没有了，那我就会想要去先筹一笔生活金，所以就去网络上找了一些，例如说什么集数界啊。我就去填了一些资料，然后他就说，那我帮你做一个漂亮的金流，你会收到多少钱？你把那个钱提出来，我们会把你需要借的钱再汇到你的账户里面，然后跟我约在一个巷子里面，跟我拿那笔钱，我就给他了，然后还签一张收据，真的是很正式。小小瓜牛，小小瓜牛，请问你的头儿在哪里呢？
等嘟嘟叫声，嘟嘟叫，露出眼睛吧。警察就说你是车手，就是诈骗集团里面的一个职位，就是去领钱的那个。我说我不是啊，我还拿一些收据什么什么赖的账号做笔录这些，殊不知都没有这些人，都是假的。他们刚刚跟我约在那个巷子都没有监视器，那人家怎么相信你把钱给谁？我的账户那些户籍都是在前夫家，他们自然而然也不会跟我讲说，哎，要去开庭哦。当警察去家里敲门的时候，他就说，你有一个1年6的刑期要去服，你怎么还在这边？所以当下才知道自己被通缉了，那就只好打电话给先生说，你先下班回来顾小孩，因为我要被警察抓走了。在东亚，诈骗案屡见不鲜，但涉及的女性犯罪人数在台湾不断攀升，或许更值得引起关注。诈欺它的数字一直居高不下，大概有几个原因。第一个原因就是说个人的资料的保护不够，那第二个部分就是说追诉处罚普遍不够重。那犯罪人他们的获利高，但是刑责却这么轻，相对的他们的侥幸心态就会有。然后第三个主要就是幕后主使者不容易抓到。有些女性把自己的账户资料提供给这个业者，就不知道那是诈骗集团。从被害人变成是诈骗集团的加害人，这种恶性的循环是有的，它是占了蛮大的一个比例。但是这几年台湾防诈慢慢有一些成效，诈骗集团有往海外发展的趋势。受刑人入狱，接受空间和时间的拘束是普遍的遭遇。但在桃园女子监狱，有的受刑人则透过自己的努力来获取相对的自由。主管早安，我是0698。他们从事的是台湾监狱里的第4种作业模式。好，谢谢主管。好，各位同学大家早安。老师早。我们上工加油，好吗？注意不要受伤。自主监外作业，它是在无戒护的状态下，然后到外面去工作，所以它一定是经过更高度的遴选，像脱逃、性侵、家暴，还有就是制造、运输、贩卖毒品的累载犯都是不能被选上的。然后家庭支持要高，还有他在工厂的表现是稳定的、良好的。他们其实有点像是金字塔的一个在顶端的一个受刑人，即将出狱、即将呈报假释的这种受刑人，我们为的目的就是让他们可以先去外面的环境先适应。你官司打多久？官司打2年。小雨是这项政策的受惠者，每天往返工厂的路上是一天里最接近自由的时光。我记得那时候第一次坐上那个多元的计程车，不用上手铐，也不用上脚镣，很感动。已经很久没有看到铁窗外的世界了。然后那时候就有个很深刻的体会，就觉得真的要很自律，才能得到真正的自由。我今年42岁，我是因为种植大麻，让我的刑期是2年8个月。一开始不知道我会被分配什么样的公司，后来发现是做中央厨房的生鲜处理。因为我是厨房小白，需要很长的时间去适应，包括刀柄的握法、各种器具的使用。那等你上手之后，你就会觉得每一天都过得很快。多做事，少说话，多多观察。我自己的生存法则是这样。桃园女子监狱目前和5家企业合作，包括长照护理、食材包装处理等。这家食品公司已经和桃园女子监狱合作多年，一些受刑人出狱后，甚至会重返这家公司继续谋生。爸爸，谁想出来？对小雨来说，下班后返回监狱前的片刻是一天里最疗愈的时光。去泡泡。这边是我们的那个可爱动物区猫舍。入监以前，小雨便热衷于流浪动物的照护，对生命关怀工作很有兴趣。
上班时间不可以接触动物，因为我们的卫生问题。下班的时候都会来跟他们玩，有时候会帮忙清洁什么的。每次跟动物在相处的时候，就可以让我忘记所有的烦恼，我甚至可以忘记我是受刑人，就只有我跟他们的世界，对我来讲非常的疗愈。外面的人，他可能觉得里面都是一些十恶不赦的大坏蛋吧，但其实里面不是这样子的。善恶与对错，有时取决于观点，并不绝对，如同自由。但自由，哪怕有期限，都令人心向往之。在亲子园地，孩子们虽然未能理解何谓自由，也获得了最大程度的发展空间。左脚，对。除了能到监狱外上幼儿园，偶尔还有外出溜达、参与户外教学的机会。孩子大概1岁半以后，我们会让孩子户外教学是离开桃园女子监狱，带孩子出去玩，1个月会出去2次。因为我们毕竟是一个很封闭的环境，那我们会希望为孩子返回社区先预做准备。有的孩子如果在这边长大，可能连这个门都没出去过，他们会有很大的焦虑。把你的小朋友带到亲子园地，就像有一个家人陪着你一起，讲自私一点就陪你一起关，比较不会孤单。我对小朋友一定会有愧疚感。他刚学会走路的那时候，自由空间太小了，然后他就会吵说要出去，要穿鞋，这边不行。就是一定要等保育员有空才可以。亲子园地他每个月都会发小朋友的成长照片给你，如果出去了，我就会拿那个成长相本跟他讲，这时候我们在干嘛，这时候我们在干嘛。陪小朋友是让我觉得最自由的时候，小朋友需要你的时候，他就会开心，就会笑，你一天的疲劳都没有了。我们生活在追赶数字的时代，墙篱外的人追逐经济增长，墙篱内的人也被不同的数字制约。在女子监狱里，每一位受刑人都以数字代码作为个人代称。下一个，除此之外，有些数字也是他们关心的事。我们作业的话，就会有作业的报酬、劳作金。像自营工厂，订单量多，他们可以达到16000、17000。刚开始没有钱的时候，监房还是会帮助到我们，就是一个爱心包，里面有日常生活需要的东西，但是不够的。毕竟我的家人才这么远，他们也没有办法寄钱给我。来到这个地方，我能够养活我自己，就不需要麻烦别人。许多人都误以为监狱受刑人的所有开销都由纳税人买单。在台湾，除了膳食、住宿空间及行政管理支出外，受刑人需要自行负担日常用品。面对贫困问题的受刑人，则可寻求政府的援助补贴。还有一些数字是受刑人们积极争取的。根据监狱行刑法，台湾受刑人一律分为4个等级，最低由4级开始，依次渐进至最高1级。根据个人表现加减分数，培养受刑人的责任感。不同的级别能带来不同的福利，如增加探视次数等，有的甚至能带来刑期上的裁减。作为加分的契机，有的受刑人会积极参与监狱内许多活动，也有的人单纯为了陶冶兴趣，充实狱中时光，例如阿奈。
监房里有很多的活动可以参加，我就会去参加运动会啊，怎么表演地道舞。我觉得在这边可以学了很多东西。出大门完之后，你的人生重新来过。踢踏舞仿佛为服刑中的阿奈开拓了另一个视野。过去从未造访过台湾的阿奈，透过封闭的环境，一点一点形塑出他对台湾的认识。我在台湾已经快8年，从来没有去外面干过。有一次去地道舞表演，我第一次真实的去看一下，哇，原来长这个样子，原来台湾这么漂亮。当初阿奈是在入境台湾时被警方逮捕的，他也就此在异地展开了意想不到的人生。我们家就是一个过得很不错的家庭，但是突然我们的国家就变得找不到工作啊，买不到东西。我朋友告诉我，阿奈，我有一个方法可以赚一笔钱，至少可以度过这个难关。他说，那我们要去澳门，然后你要帮我带着你的行李箱都是充电器。我心里想说，其实是充电器，可能其实也没什么。那我就说好。在杜拜的时候，我们在装机，他说你先去，你相信我，你不会有事。来到台湾，警察跟我讲说，有人打电话跟他们讲说你有带毒。我说我没有带毒啊，你就是可以打开啊。我应该是被出卖的那一个。这件事情没有那么单纯，但是我已经来不及。但是我当下真的不知道这个东西就是什么毒品。到最后打官司，律师跟我讲说，你再怎么说你不知道，法官不可能相信你，那你就直接责任吧，这样子可能法律会帮你减少一点。依照我们台湾的毒品危害防治条例的规定，那如果说自己消费面的你服用的，这个的处罚是比较以把它当病人来治疗他，持有毒品跟贩卖毒品的，他的罪都比较重。我们还是属于毒品政策最严格的之一。我当下太害怕了，害怕到我没有时间去怪别人，我的时间都在我小孩怎么办呢？我妈妈怎么办？每一天都在哭，吃不下饭。但我突然觉得说，毕竟已经发生了，不如你就是好好的去面对它。Hola, mi amor, ¿cómo estás? ¿Cómo has estado estos días? 我委内瑞拉的家庭有一个妈妈，我老公，3个孩子。看路易的时候，最小的2岁，然后最大的10岁。因为疫情的关系，我们监房开房，来视讯接见，然后我终于看见他们。可是那时候他们已经长大了。很复杂的心情，不知道是难过，或者是很高兴，就觉得哇，长这么大，这是我小孩。Tu mamá te ama, mi amor, te ama muchísimo y los extraño tanto que ni siquiera ustedes se imaginan todo lo que los extraño. 当初进来关的时候，他们完全不知道我去哪里。我哥哥在网路上找，大概过了3-4个月的时间，终于找到了我在这个地方。因为表现很好，监房给了我一个奖励，让我打电话。但是当初打电话，那个卡是有50块钱，结果一通电话这么远的地方，你说嗨就没了。那一种电话，我说妈妈是我，他就哭的没有了。至少他心里就觉得这个女儿还活着。我就跟他讲说，你放心，我为了你，为了我的小孩子，我一定会加油的。
台湾人真的是非常的善良。虽然你这边就是过得很不错啊，但是没有一个人想来这个地方。我告诉我妈妈，我很快会回去的。她说：“你每年都是这样子讲啊。”我说：“快了，这一次是真的快会回家了。如果没有意外的话，我年底可以报家事。回去，我要自由自在的过生活，想说什么就说什么，想做什么就做什么。”没有人会阻止我。今天是难得的休假日，小雨要到监狱里的医务中心复诊。来6个吗？有，请抽2本哦。好。医生早安。今天哪里不舒服啊？最近这个肩颈的部分，因为我有旧伤肌腱炎，每个月其实都会定期回诊。谢谢哦。我觉得这个部分其实监狱是做得很好、很完善的，对，还有很多的科目很细。那我们如果需要挂诊，提前1个礼拜来挂诊就可以了。台湾从2013年起便将受刑人纳入全民健康保险的体系里。受刑人只要负担部分费用，便可享有医疗资源和福利。我是一个非常服从的人，可以适应监狱里的各种制度。监狱这2个字听起来很恐怖，但进来之后我发现，它其实就像一座很大的军校，它很严格，它鞭策我们，然后你只要守法、守规矩、听话服从，其实是很 OK 的。没有工作的日子，小雨大部分时间都在舍房里度过时光。我觉得最舒适的时候就是你戴上耳机，然后听音乐、看书的时候，你在自己的时空里，把自己从黑洞里面想办法救起来。因为舍房空间很小，人很多，所以我觉得不要去打扰别人的生活，把自己顾好是最重要的。我入狱的原因是因为我种植大麻，其实是由朋友那时候委托我代为照顾的。我记得那时候疫情刚开始，对，他们可能要回国了，当时只是想都是生命嘛，我照顾他们，但没有想到他们是毒品。养到一定的程度，你就会发现，因为它跟别的植物长得是完全不一样的，因为你自己一手养大的东西都是生命，舍不得。就是舍不得。他们一开始以为我们可能是一个大麻工厂，可是没有想到居然是一个住家。然后进来之后，每一个盆栽上面可能都绑着蝴蝶结，他们就是漂漂亮亮的5个盆栽。我从来都不觉得我自己是被陷害的，而且我那时候一直觉得他们很快就回来。这个过程当中，我一直都没有放弃可以上诉的机会。后来，因为其实法官已经轻判我了，我觉得我应该要尽快进来服刑，不要再浪费时间了。这是我自己的选择，那我就必须自己承担。其实犯罪问题很复杂。我们犯罪学最常见的2个学派，就是古典学派认为犯罪的人是自己选择的，那实证学派是认为说人的犯罪有生物的因素，有心理的因素，也有社会的因素。比如说贫穷、社会阶级的这个不良，获得生活所需的机会不够，这个才是主要的这个犯罪的原因。社会不良的因素存在的一天，犯罪就不会消失。所以要改变社会环境，才有可能降低犯罪。从家庭到学校到社会到媒体，都必须要负担一定的责任。大部分的犯罪学理论都认为，懒惰之手就是恶魔之手，没有工作、没有就业，就等着发生犯罪，这个是很必然的一个过程。矫正体系其实他们很努力的，有很多的这个课程在安排，这对他未来的复归社会很重要。掌根压着，这样扣住。这一天是桃园女子监狱长照训练班实作课。台湾已经无可避免地迈入老龄化社会。监所因此和外界合作，让受刑人出狱后有更多的职能选项。1下2
小峰也是学员之一。才刚开课没几天，我觉得还不错啊，至少我已经开始懂一些知识了，就还在学啊。我的爸妈已经年纪也大了，以后可能我也是可以把我这项技能运用在他们身上啊。你有没有头晕？没有哈。我第一次入监的时候，其实是13、14岁这样子，其实那时候就觉得还蛮新鲜的。后来开始就是会吸毒啊，做一些坏事啊。我的家庭是一个很健全的家庭，从小对我就是很疼爱、很溺爱，以至于我觉得进来其实也没有差，反正你们也是会来看我啊，使命必达这样子。我想要变好，就是不想要再过那种浑浑噩噩的那种生活，也搞不清楚说自己进来服刑到底是为了什么。这样的觉悟，是小峰进出监狱多次后，才终于深感痛觉的体会。过去，小峰经常在监狱闹事，每一次入监，我就是打人啊、打架这样子。当我有心要改变的时候，可是对我既定印象的那个标签，就是很难去拔除改变。无论我怎么努力想要变好，也没有人愿意相信。不可能啊！我以前这么凶、这么坏，怎么可能会变好？我长大过后啊，大多在监狱的时间比在外面的日子还长。我每一次出去，一开始会很正常的在生活，可是我就是如果在社会上有一点受到挫折的时候，我就会有点仰赖到毒品这样子。我真的很热爱这份工作的时候，开始可以信任别人的时候，当我讲到我是更生人等等，他们就开始对我的态度就会很大的转变。然后我第一个想到的就是毒品。我真的是希望在未来的这些年，我可以把这个心里面的那种心意完全戒除。在台湾，大部分的受刑人及累犯者都是因为毒品相关问题入狱的，这也是当前全球的境况。目前5万个受刑人，大概有2万多都是吸毒进去。他原来的生长的环境如果没有改善，那他即便在这边完成了他的徒刑或者接受了戒毒的治疗，但是他回到他的朋友圈，那个瘾又还在的话，他很难脱离。再犯率那么高，一则是他对毒品的依赖没有戒掉，二则是他找不到正规的工作，让他生活处于低潮，就又回去碰到这个毒品。所以我们觉得这要多管齐下，外面的这个就业的辅导也是一个重点。这一趟进来，让我心里面充满感激的就是我们现在的主管，他就是让我去接触这些花花草草，然后多肉啊，去顾这些啊，我是从不会，然后就是开始慢慢的去了解这些植物，让我变得比较有耐性。很多以前的长官们说啊，我这次真的改变很多啊。其实我听了也会蛮高兴的，至少开始有得到认同，就会想要越做越好，不要让他们失望这样。监狱这种地方，我们进来就是要改变的嘛。我得到身体上的拘束的惩罚了，我的青春都浪费在监所里面。如果明天可以出去，我一定先回家看爸爸妈妈。他们真的等我好久了。监狱是刑罚、忏悔、赎罪的最终归宿，在这里，一切都遵循一定的规则运转，毫无例外，不容置疑。日复一日，便造成了受刑人监狱化的窘境。研究显示出，只要关超过2年以上，就会有监狱化的问题。受刑人会有依赖性，一个口令一个动作，然后他会懒惰，除非对他有好处的事情，否则受刑人不会去做。监狱化只是方便监狱管理，他被动听话，不会闹事，不会脱逃。但是造成的结果是他未来没办法很快的融入社会。
这种监狱化的问题，世界各国的受刑人都会有，刑期越长越会有。怎么避免呢？就是要让他可以跟家人接见，还有机会让他到外面去工作，跟社会有正常良性的互动。接下来就是3月份，就是报第1次的假释。对。呈报结果我会希望你可以持平常心来看待。是。对。小比她是一个以家庭为生活中心的一个女孩子。他在刚进来的时候，难免会有一些不适应，所以我们会协助他有开办那些适应团体的课程。只要用心的去辅导他，其实每个人都是可以被改变的。我现在跟以前比起来，我真的变得很勇敢。在之前的话，无论走到哪里，可能都需要有家人的陪伴。现在的我可以自己一个人生活，然后一个人把自己照顾得很好。家庭的支持是小雨在狱中的精神后盾。这是上礼拜我女儿寄给我的卡片。噔噔，因为我吃不到生日蛋糕，所以他们就寄了一个超大的蛋糕。刚入狱的时候，真的非常非常想家。我花了至少3个月才开始减少悲伤跟负面，还有眼泪。我家人每个礼拜至少都会寄1封信给我，他们都一直在背后给我很大的能量，鼓励我去勇敢的面对这个错误。记得在礼拜1 1点一定要回来，有什么问题一定要打电话回中央台回报。自主监外满3个月之后，可以返家探视。有40个小时的时间，可以回去跟家人团聚，更紧密的沟通，然后再回来监内。其实这都是稳定他们的心性。这次是我第6次返家了。第1次回家那天刚好是我妈生日，我们哭死了，抱在一起，好感动哦。然后晚上都舍不得睡觉，就舍不得那天结束。我现在最大的心愿就是假释顺利通过啊。然后去我女儿学校门口等她放学，然后家里去帮助更多的流浪动物吧。我们台湾这20-30年来经历了很多，慢慢把受刑人从只能够听从命令、不能够主张权利，开始重视到受刑人的人权。他们只是我们的公民，他因为犯罪被剥夺自由，但是有些该享的权利还是要给他。但是不代表每个受刑人，我们对他的态度都一样。少数恶行恶状、屡劝不改的，我们可能对他的政策就采比较严格的惩治模式。大部分的老百姓认为犯罪的人就是过街老鼠，人人喊打，最好是关到头发都发白最好。但是我们要知道，犯罪人的犯罪行为有不同的态样，有的确实会比较重，但是有些他不上不下。这些人你不可能关他一辈子，他终究要回归到社会。但是当你对他越不友善，他未来对这个社会的反感跟反扑也会越严重。你不能够因为1次的行为就否定他的全部，这是不公平的。我们善待他，他们才会善待我们，这是我的看法。因为我阿嬷在我入监的时候走了，这是我觉得目前最遗憾的。我进来关的时候也没有让阿嬷知道。所以我回去第一件事就是想去跟他讲，我回来了，然后我也长大了，不会让他担心。我回家就想开一家小店，做台湾的美食。最想做的是珍珠奶茶。每个人犯错的程度是不一样的，建议就是让我们学着要怎么改变。其实也会很害怕。一方面很想出去，一方面又是会担心出去该怎么去融入外面现在的生活。我的愿望真的很简单，就是我的家人都能平平安安、健健康康的。人在生命当中都会有充满无力感的时候，但千万不要放弃自己。只要心还在跳动的一天，都应该充满希望。我希望以后的我在回想这一段人生的时候，是充满养分的，而不是沮丧跟负面的。